然后现在我们就用这口锅来炒，好不好？稍微再来一丢丢。Thank you, thank you。Thank you very much。这连晚饭吃都没有，没有吃啊！我为人民服务啊，我不需要吃饭啊。有没有看一下这个米粉怎么样？可以，不是？可以。我都划走了，划走了还自己来啊！感谢啊，感谢啊！划走了还要自己来啊，难得啊！罗夏。灯牌能不能把主播亮一下，然后让我对你的印象再深一点，要不要的？国际巨星，明天爸爸回去不？请问俺们这里灯牌一个都没有，还是零级？你的大号去哪里了？大号去哪里了？国际巨星，我们福建人就这么养克拉吗？啊，我们福建人就这么克拉啊？主播搞这个多久了？你猜就好了。我说多了都是废话。你工作你干到最后真痛心痛。来一份从福州来，哎，那个小兵都没有灯牌亮，一个都没得，啊，亏我还是你老乡，啊，国际巨星，还要一直笑，啊，还要一直笑，亏你还是我老乡，啊。还好意思吵架还这样？你说你这个老乡真的是，还说叫我送福州来，你呢爸爸那个，我点66下了，给我点6万下，哦，给我点6万下，我才给你送炒饭。我跟你讲，真的是一点老乡的本都没有，真的是的，你这是做没有本掉了。还做老乡怎么兵高出嚟？小風眼咩啲啲咩爆啊！是不是嘛？同样是老乡，你看嘛，
人家都有灯牌帮主播呢，你看你还是我老乡，我老乡见老乡，你这个肯定会跟我搞一枪的，真的，还不是两眼泪汪汪的。我望这家的月亮。还有意思说我跟我是老乡啊，国际巨星，体温啊蛮厉害。你现在体温啊蛮厉害，666啊，直播间人气666。这2排都是的，标配它是鸡蛋。不要涨，666。你涨上去。我的毛巾在哪里去？我的毛巾去哪里了？你要接受法律制裁！我跟你讲，你把我毛巾拿走。你下酱油是当初什么原因？你这铺盖这干嘛？谁叫你酱油淋到锅边去啊？酱油不要淋到锅边去，淋在组织上面，迅速的给它打赏。手速快一点，手法快一点啊！大哥，手速不够快啊！锅的温度稍高一点啊，不要低温啊！低温的时候不要去淋酱油啊！爱德斯呢？收到了没有？在锅里面的状态，它的温度是不够高的时候，不要去淋酱油啊！一旦淋酱油，它就要粘锅啊！懂了没有？一定要给它提速，锅气给它炒起来，再放酱油，好不好？答应主播好不好？你看嘛，锅气提起来的时候，我们酱油淋在食材上面，不要去淋锅边去，一定要记住啊！好的，一个灯牌都没有，好的，还是一级。你不当主播是人了，真的是的。关注主播了没有？关注了没有？如果说还没关注的话，你真的会把主播气死掉啊！你说一下，你没关注我，快点！你快点说你没关注我，把主播气死一下！今天我做支付宝，我那个有心就可以了啊！往里面再把它拉黑掉，给它关到小黑屋里面，关3分钟，然后再给它换出来。给它关到小黑屋里面，就关3分钟，再换出来。去冷静。给它关到黄昏的时候，再给它换出来。给它关到黄昏的时候，再给它换出来啊。来，那个老熊啊，你好，我们的国际巨星，我们是老乡啊，我们老乡不关老乡啊。啊，不会关的，没有吓到啊，不能被主播吓到啊。我们不关老乡的啊。
日的足迹，给你们大家送一首旧日的足迹啊，Beyond的旧日的足迹。啊，这关注够了，关注够了哈，够了老乡。不要到时候主播一下播你就给我取关掉啊！我真的我不想看到啊！真的，老乡，我不想看到。等一下我下播你就给我取关掉啊！这样子主播会生气的哈。灵魂碎，碎一數，每一分，每一分真摯的這個溫暖家鄉故地。不会的，请放心，我担心大哥，老乡，你让我越放心，我感觉越不放心啊！我现在很担心，就是很多事情就是让我放心的东西，都是一点都不放心啊！你们都是给我搞反着来的。一邊悠悠，舊日故事。看了很多，不要夸主播，主播等下被你夸了，现在会上天啊！我跟你讲啊，好嘞，不要夸主播啊，好看就点个赞，不好看免费看，不要评论干净最干净啊，不要，我们不要说最啊，我们就花干净就好不好？不要说最，会影响我流量的啊。还没看到你老婆，听说你老婆长得很漂亮。3个。